大家好，听哥，今天我们要来开箱豪雅的智慧表第四代。那第四代呢，它到底有哪些的更新，哪些的不一样？然后导演，你有没有看到旁边有一盒？这一盒，我的百宝盒，东西就是百宝盒，什么东西啊？等一下，先进到我们片头。我跟你讲，我一定要先秀。虽然我们是要开箱第四代，但我要秀我的百宝盒。我要秀的原因是因为它就只差第四代这一只了，你看哦。噔，你有没有看到这边全部都是豪雅的智慧表？我是豪雅智慧表的收集控，我现在就只差一个第四代放过来，我就全部都有了。抛出去是不是？好，我今天不要你帮我拍。我以为你是这个意思，不然你秀出来是干嘛？这很贵，因为我今天要顺便来让大家知道一下，因为有一些人已经有买过之前的几代，那他到底第四代跟前几代有什么样的差异？我今天也会做一个比较。那另外呢，因为他们这一代有出两个版本，那我特别去跟豪雅表借了另外的版本，因为他这次有出两个尺寸，一个是42毫米，一个是45毫米。啊，我是男生，我当然是用45毫米。42毫米的呢，就是比较像小时啊、安安啊，还有早子，他们比较适合。后置姐不行吗？后置姐适合45毫米的，我认真。为什么？我要讲，因为它近视，这个大表面会比较好。42怕它眯眯眼看不到。那我们现在来开箱一下，我们这次。好，那我们来开箱一下45毫米的豪雅表。好了，我们进入重点了。45毫米嘛，把它打开。那你有没有看到？其实我旁边有放 iPhone， 因为它只要有下载 Google 的 Wear OS， 然后就可以像 iPhone 也可以联动，而且 iPhone 的讯息相关的，它全部都可以挑得出来。它这一次其实资源还蛮多的功能哈。那我们看一下这盒子，我想豪雅是精品表，你也知道精品就是在这个位置，所以所有东西呢一定都要很精品感。哎呦，你有看到？拿出来，哇，下面还有这个哎，这是什么？擦拭布吗？还是收纳的？擦拭布啦。好，我们等一下再一起看好了。然后我们把表打开，哎呦，你看。没有哎、欸，在你手上啊？对啊，我跟大家讲，一定要先体验一下，讲出来的开箱感想才会比较丰富一点。所以其实我已经跟他相处了一个礼拜，但是里面很完整哦。你看他这边还有红色对吗？这样拉起来，满满的仪式感。然后这一次是他的充电座，然后表原本在这里啊，但我把它拿起来了，表带放在这里，我也把它拿起来了。这边是他的充电线，他的充电线是 Type C 的，插头在这，它在下面，很小一个、欸。好，我们来看一下它到底有哪些的功能吧。那我们先来看一下手表的本体，一样，我们先看第一个，这边呢。它的这个边边啊，这边是金刚的表壳，那这个表壳其实跟上一代还蛮像的。那另外的部分呢，是它这边呢，这个表冠的部分，这边也是有套一个表冠的一个旋钮。然后因为我的这一个呢，它的这个是细胶的，但它的这个细胶其实是蛮亲肤的，而且戴起来呢，其实非常舒服。重点是哦，它有非常多的颜色，我跟你讲，我一定要把它拿进来。你有看到，像我自己这个是蓝色，它呢有红色、天蓝色，然后黄色、橘色跟黑色。欸、大家喜欢我戴什么样颜色？你们留一个言给我，你知道为什么吗？我要跟豪雅表凹，凹一个自己喜欢的颜色。那另外呢，我刚刚有说它有个42毫米的，就在旁边。其实两个比起来，你可以看到45毫米除了大以外啊，外形直接呼应瑞士机械表的设计，而42毫米则呈现时尚奢华感。除了这个以外，它这一次呢有一个地方要更新的地方就是这个，这个呢他们叫做座。中式的充电座，好，你看，他就强调说啊，他这样子座中式的充电座，就是你今天在充电的时候还一样可以看到时间，因为以前的充电座不一样，以前是长这样，表盘式的充电盘，所以呢，以前就只能这样倒着充而已。那这一次呢，就变成立着，好，这是他跟前几代不一样的地方。那除了这个以外呢，他有非常多的表面，他表面有超过10几款。那这一次呢，其实我为什么会选他的另一个原因，其实为什么我说我们后置姐很适合这个表，他戴表就可以让你瘦身。给我，现在就戴在我手上。我跟你讲，等一下。我的实测就由你来实测，因为它这个表，他会讲我什么东西？这个表有一个叫健康应用的 APP， 它可以有全身、核心、上半身、下半身，然后你要看着表呢，它会教你做运动。我简单讲，对你来说就是一个疗程，对我来说就是一个运动的方法。对你们两个来说都是疗程吧？好啦，那另外呢，它有 Sports 的运动的应用程式，那这程式呢，里面就包含他们其实长期以来都有跟高尔夫球有合作，所以呢，它就里面有高尔夫球，但我不会打高尔夫。你不是要买高尔夫球组吗？要买收藏的。我跟你讲，我买那高尔夫球组，买装饰是不是？我只有去那个大直，不是我们练习的吗？我只去了3次，我就没有去了。还是我要因为这只表而去大直的练习场继续来用？球杆机会成了吧？那另外的部分呢？我刚说的嘛，它有健身的嘛，然后有 sports 的嘛，然后还有另外的部分呢，比如说你要测心率啊这些，它其实也都有。然后另外呢，我记得这42毫米他们家的这只表呢，一样，你看到、哦、它是皮带的，然后呢？它的另外这个胶带的设计呢，其实跟45毫米的其实还是有一点不一
样，然后它有橘啊、红啊、黑啊，有三个颜色。老板，我们可不可以来比较一下，或是姐戴上它运动后前后的差异？啊啊，这个可以啊，这等一下啦。比较它前代哦，前一代是不是？好像我这个是第四代嘛。我先讲一下，它在2017年的第二代呢，它只有什么？我们从侧边看，它是只有一个按钮，它这边有一二三嘛，三个按钮，但是它只有这一个按钮而已，而且它的处理器也不一样。像2017年这处理器是 Intel 的，但我这个呢是高通4100的，对，两个处理器不一样。而且呢，这一次的第四代呢，它的那个电池呢，跟上一代比也增加了30%。另外的部分呢，你可以看到我的这个表面尺寸呢是1.39寸，那其实这三个也都是1.39寸。这个是2020年的第三代，三四代的其实长得很像，你有发现吗？另外的部分就是说，它这一次如果是第四代的话呢，它有支援到蓝牙5.0，然后呢，它也有高度计啊，你可以测心率啊、指南针啊、陀螺仪啊、加速器啊，在这里面也全部都有。其实我觉得啦，这样看起来，老实说，我觉得它跟第一代，因为第一代上面这边比较方正一点，第三代跟第四代这边是比较圆形一点，对不对？有一个东西，其实我刚刚一直，后置姐也来，对不对？为什么我说你很适合这个？你看这个字，我这边眼就看得到，因为1.39寸，所以它的表面你看起来是字蛮大，而且它有 Always On 的功能，就是说你不看它的时候呢，它其实是会有 Always On， 然后你看的时候呢，才会有真正的亮起来的感觉。我跟你讲，你不要走，我要实测，过来，拿不到手表喽。对，我们来实测健身的应用 APP， 而且它其实非常简单，因为它是 Wear OS 嘛，所以你看你按一下表冠，然后进来以后呢，你就旋转表冠，比如说你看这边有高尔夫啊，然后 Sports 啊、码表啊、计时器啊，然后它也可以跟你的那个行事历啊，就是 Google 行事历联动啊、翻译啊，这边都有。那除了这个以外，你由上往下滑，这边呢就有飞行模式啊，然后甚至你也可以找手机，准备响铃。哦，好大声哦！就是说它也有找手机，就是基本的智慧型手表的一些基本的功能，它也全部都有。那当然，你说它可不可以测心率相关的，也都有，都没有问题。然后由下往上就是你讯息，你看我们要帮它打广告哦。你看它的字是不是很大，对不对？它字真的很大。好，来看一下家电，后置姐提供。我先跟大家讲一下，后置姐的瑜伽垫特别的软，我以为说特别的干净，也干净。你知道为什么吗？他买来都没有用过，所以呢，我知道他为了我今天，让我来使用。怎么用呢？来，我们来看一下啊。好，你看呢，我们现在按一下表冠以后，这边有一个 Hello Sports， 对不对？点下去，我现在就进来，这边有个7分钟的一个全身的一个健身，然后这一局有7分钟，然后就可以按开始了。我要开始了吗？开始啊，我要开始运动了。不然嘞，我开始了。有没有看到这个白圈转完以后呢，我就要开始了。他说第一个开合跳，好，开始了。就这样，然后呢，他到时间到了以后呢，他会提醒你说，换下一个。你是不是觉得很棒？一直看老板运动，我觉得很棒啊。为什么？有益你的健康啊。啊，就这样，就这样。好，你看哦，然后呢，来，然后这边呢，你有没有看有个红圈？红圈转完以后呢，它就会教你下一个。我目前心跳125了。好了，哎呦，这是什么？交叉转。有没有？就这样，是不是很不错？你结束了，我先结束了。7分钟不是吗？没有啦，我先结束了。但是呢，我跟你讲一件事情，我本来想要叫一个人来示范给大家看，你知道谁吗？对。他不行啊，他最近受伤了，因为他全身不行啊，对不对？对啊。好吧，不然我再做一两个好了。完了，好，我们就用这个 ending。完了，距离上一次俯卧撑已经是当兵的时候了。对，一上二下有没有？有。还是讲说一下二上。突然觉得那个红圈为什么跑这么慢？我好像听到骨头的那个声音了，有吗？还是我听错了？哦，它震动了。好了，老骨头不行了。你看它下一个是什么？好啦，以上呢就是相关的基本的操作，然后呢你可以看到，刚刚那健身导演是不是觉得很适合我？适合你。好，我跟你讲，以后呢就是我做上半场，下半场呢就让后置姐来做了。那你必须再给她一支45寸的。你知道这一支多少钱吗？那个我们价格放在后面。不过老实说啦，因为毕竟他们是手表的精品的品牌嘛，那精品品牌呢其实有时候像智慧型手表这么多，它呢为什么会让它那么贵？其实有时候有一些呢，除了品牌的价值以外，另外呢我们今天可能带着它，你可以呢搭配不同的衣服啊，穿着啊，其实它也就是一个时尚的一个表现。那所以其实有时候人家一戴，你是什么表？我豪雅。然后人家就说，豪雅有出智慧表，没有错，他已经出到第四代了。那有任何问题的话，在下面留言哦。还希望我实测什么样的智慧表？应该还有啦，现在尽量有的智慧表我都会来测给大家看。好，就这样咯，拜拜。
对了对了啦，有一件事情我也忘了讲，在我们这一部影片录完之前呢，其实他们最新呢，像大家现在不是都有流行去买 NFT 吗？它的现在这个表面呢也支援 NFT 了，所以呢，如果你有买到了一些 NFT 跟它连结的话，一样你在表面上就可以呈现你的 NFT 咯。